泳仪给我们做了酸奶果昔，泳仪给我们做的地瓜腐竹。没有遥控器啊！我们要种一下那个无花果，然后这里有个老板挖的现成的坑，就用吧。先想办法把这里稍微把这些杂物稍微给它填一下。这样的。能种活吗？这么他吸你血的宝宝，你笨蛋吗？看，吸你血的宝宝。啦，太满了，聪聪没有啦。宝宝来看妈妈干活啦，多乖呀！手动锯。看，我们终于到了这里面。我们看的那棵杨梅树在那儿，啊，都起雾了。看，我们终于看到了这片地方，从那里开进来的。哦，拿个刷子刷一刷就好。水果奶昔，阿姨种的豆子，好好吃啊！阿姨种的豆子这么大，但是也